嗨，我是九月，今天去摘桑葚，你看全都熟透了。这样紫黑色的桑葚，轻轻一碰就会掉，这个可是好东西，素有民间圣果之称，更有4月桑葚赛人参的说法。它不只是好吃，还有很强的抗氧化能力。哎，吃桑葚长大的鸭子哎，味道肯定不错。桑葚味道也不错，很甜，汁水很饱满。回家。新鲜的桑葚不耐放的，把它处理一下，撒点面粉，搅和搅和。面粉会裹走桑葚缝隙的虫卵灰尘，这样桑葚就很干净了。这么多，先做点桑葚干。为了快点得到桑葚干而走捷径的话，食物的营养成分也会流失得更快。外面太阳正好，还是用太阳晒吧，不会破坏桑葚中的花青素。我还留了一点用来做桑葚酒。装酒的罐子先用开水烫一下消毒。桑葚很甜，不用放太多糖。桑葚之所以特别，是因为它是一种花青素含量极高的浆果，而花青素的抗氧化性是维 C 的20倍，维 E 的40倍，属于生物类黄酮物质。晒干需要花更多的时间，但是食物的好坏总是跟花在它身上的时间成正比。这就是最天然的小零食啊，味道还不错。你还可以用它泡水喝，很多保持身材的朋友都会常备桑葚干泡水，几颗桑葚干，1颗红枣，再加一点枸杞，没有放糖也是甜甜的。